是啊，他很饥渴的。没事，你往这事儿上扯什么呀？只有不行的人才会忌讳这个话题。放心，以后有我在呢，我肯定保护你们俩。玩恶心的是吧？季家真的是更年期了，你好好照顾照顾他。哎呀，你别碰我！不就是早更吗？有什么呀？什么变态呢？你下来啊！你下来一决雌雄。有本事你就砸死我，你也别往我下边砸，我怕疼。喝醉了，你只知道你最爱谁。胃疼啊！生病了，你才能知道谁最爱你。娘娘，为了您的凤体，还请您喝了它吧。一、二、一。有个机会。照顾你。